好，歡迎來到少主離的魔玩頻道。今天我們來玩 UT 的這款新大黃蜂。其實之前 UT 就出過了這一款的毒刺，那現在大黃蜂也是用毒刺改模出來的。變形的大體的邏輯是差不多的。來看配件內容：手炮、臂刃、2組導彈，然後還有一個可替換的天靈蓋。現在的樣板還沒有包裝和說明書，我們直接來看一下車型的細節吧。整體來說，橡膠的輪胎推車滾動的話還是比較緊的。雖然輪子都是可以滾動的，但是感覺橡膠輪胎跟內側的軸這個地方總會摩擦到，所以滾動的不是很順暢。底盤來看也是填的嚴嚴實實的，所有的零件都填得滿滿當當。車身的密合效果還不錯吧，整個的一個亮閃閃的質感。窗戶都是用透明零件涂出來的。前臉的造型，屁股後邊的尾翼剎車燈。頂蓋的彩色條紋以及機蓋上邊凹進去的這些孔位，其實整個对於車型的還原度来說做的還是可以的，也得益于它身上在变形的過程中有非常多的纬度卡位啊，来把它扣合在一起。当然你在变形的過程中需要把每一個扣子都準確的找到，這也導致了這一款的變形還是有一定的上手難度的，因為扣子會非常的多。那我們直接來開始看一下吧。首先第一步，車頭這裡稍微的往起翹一點點，拉開這一塊縫隙的擋邊扣子，然後整個把這個尖兒讓出來。個人建議啊，先把這一塊門板打開，它在這個地方有2個插扣的位置。另外的一邊也是撬開這一邊的縫隙，然後把這裡打開，再順着裡邊看，腳後跟這個金屬零件上邊頂在這裡有一個插扣，把它撥開，在邊緣的這一塊縫隙裡面頂一下，往上托舉，打開。好，這個時候我們就可以拉開側面的這一塊帶三角形的區域，把前方的扣子也撥鬆，就可以通過前机蓋的双段關節，我們对折一下。外側的這一塊車燈位置拉鬆之後，裡邊這裡還有一個扣子，也把它拉鬆。同時根部這裡其實還是有一個滑槽的，我們整個的往外頂一頂，接着順着這一塊的扣子，把胳膊掰下來，在這裡邊這個滑槽的位置，注意這裡的走向，然後往上翻，胳膊變形，把手指頭掰下來，這塊大拇指旋轉180度，然後順着這一塊的軸折過來，把這裡擺平。來單獨看一下這條手臂的变形，這裡是要結合上的扣子，但是在這之前呢，我們先把它折開，讓出來更多的空間，把這一塊的轉軸拧過來，再把它對折合上去。這個時候側面這裡就出現了凹槽，正好把這兒夾住扣合。順着下方這裡有一個插扣，打開這一片鎖定的位置，接着裡邊有一個抽拉的滑道，把它拉長，伸出來。接着旋轉個180度，拧過来，再滑道缩回去，把這裡鎖上。車燈側面的這個尖兒呢，我們就轉過來，翻到車尾燈側面，這裡有2塊蓋板，把下方這裡連接的插扣給它摳開。摳開之後，旋轉下方這裡的雙段關節，把它擰一下，對折，放到居中。给它对合在一起，中间這裡拉開了2條縫隙，順着這條縫隙的根部拆開這一塊的卡扣，插的還是挺緊的。車尾燈側面裡邊這裡有一個暗處的扣子，輪毂裡邊有一個扣子，上方這裡有一個插槽，這3處同時的解鎖打開，整個的就可以把這一片拉出來了。下方這裡合金的連桿打通，然後上面的玻璃旋轉折疊。通過根部的雙關節疊放下來，再看把這一塊翻轉，上方的這一塊再翻轉，完全疊放過來。根部這裡是一個滑槽，我們把它縮到底。這一塊也是滑槽的樁子推進去，這樣才能更貼放的緊密一些。順着2個腳後跟的位置，把這裡邊合金的腳後跟和頂蓋之間的插扣先打開。拉鬆之後，左右往開撇，解放出腿部。它和中間這裡還有一個連接的插扣，注意，當你變車的時候也是這個樣子的一個維度結合。好，我們把腿掰出來，
放下90度。解放出来看腿部的变形，膝蓋侧面这里有一片装甲，我们把它打起来，然後裡邊這裡有2片，我們順着根部的球形關節給它翻開，腳踝這裡整個的拉開90度翻轉下去，然後在側面這裡還有一個銀色的擋片，旋轉上來跟這邊的扣子進行結合，插住。這裡邊有一個金屬的造型零件，我們拉着下方的双段關節把它拉直了，然後把这個膝蓋甲抬起來。剛才我們已經把這兒壓成了最小的幅度，這一塊的球形關節往外撇，裡邊的這一坨，所有的面板密合在一起，再把它疊放收納進去。裝進去的時候注意一下倒車鏡的位置，旋轉一定的角度，對準這裡邊的凹孔，它才能貼到更緊密。好。先包裹進去，這片稍微的往起拉一點點，腾開空間，在側面的扣子和後邊結合，形成它的小腿肚子。這一片翻下來以後，就直接包在了輪子的半個，折起來，這一塊往上貼合，用這一片腿甲，再掛住這個扣子。於是我們現在就把小腿並了起來。好，膝蓋歸位，別忘了這地方還有2個旋轉的腳後跟。剩下身體的部分就好解決了，我們順着這裡邊的雙段往起拉，整個進行一個反包車殼捲動，縮到身體裡面去。這樣捲動起來以後，注意調整一下伸縮滑道的這個位置，讓它對準側面翻起來的這2塊和這2塊結合的位點，再把這腰側面堵起來。上下孔位結合，左右車窗的玻璃通過根部的軸往後翻轉，然後這一片胸甲打開，在裡邊有2個小的角翻起來，張開胸甲的造型零件，這2個角再翻開，然後往回扣合，然後褲襠雙關節，把這2片裝甲放下來。最後打開背後的一體變形飛輪，根部的雙關節搓回去。我們再耐心一點，一個一個的把這些小刺兒都翻出來。最後別忘了還有2個小細節，在腿甲這裡翻出來2個小的造型零件。整體來說，人形的效果還是挺漂亮的，後背這裡乾乾淨淨，而且這4個飛輪也是可以一體變形出來。屁股這一塊的包裹和腿部這些零件堆疊的細節，做的還是非常像電影裡邊的那種感覺的。其實變4的這些角色還是挺難做的，因為在後續的變形金剛裡邊更多融入了這種曲線的造型刻畫。這些裝甲肯定會很好看，但是對於變形結構設計來說又是一大難題。UT 其實對於之前的那個毒刺的曲線刻畫就很好，這回改完了，變成了大黄蜂以後，整個的形狀造型刻畫的也是非常不錯的，也把標誌性後邊的這個小車門板、小翅膀、胸口的一些曲線刻畫、襠部的細節，像肌肉線條一樣的腿部裝甲質感，還有這裡邊堆進去的門板和這些裝甲的面兒。刻畫的相當的不錯啊，頭雕的刻畫還可以啊，銳度夠，細節也很豐富，用金屬漆塗出來的這個質感，淺藍色的眼睛，哇，很像那個骷髏臉。當然，你也可以把這個天靈蓋給它摳了，換成這個塗裝的天靈蓋，就像什麼呢？小時候年畫娃娃上邊畫的那個頭型啊，中間這一片兒，其實我感覺這個黑腦殼的頭會更好看一些吧。哦，還有個小細節差點忘了，胳膊上邊這裡有2個小尖尖的裝飾甲，把它摳起來，利刃給它插上。而且手指也不是之前的那種3指連在一起了，這回是全可動手，装上武器的效果，看着也是不錯的。作為一個老牌的電影第三方廠商 ，UT 其實在做電影系列還是非常受歡迎的，在圈內很出名的人包車設計，讓整個的身形看起來特別的乾淨，每個面兒。形狀，包括腿部的這些肌肉線條紋理刻畫是這個模具最大的亮點。但是把玩起來變形還是非常困難的，尤其你在人變車的時候，在密合的過程中需要照顧到的維度锁扣的點有很多，再加上這一回有很多抽拉滑道的地方，可能大家不注意的話，很多時候变形不到位，查看一下你的滑道有沒有縮到最底下。而這一次的大黃蜂也是繼承了毒刺的一個变形理念。當然，你要說大黃蜂是原始模具，重
宏图的毒刺先发售，这个说法也说得过去啊，因为之前很多时候官方也就是这么干的，所以毒刺和大黄蜂共用一个模具，这个也是司空见惯的事情。但这一次的车型完成效果竟然还是可以的，需要在变形过程中每一个零件都调整到位，这个把玩的过程其实还是比较耗时间的。那么大家觉得这一次 UT 的大黄蜂做的如何呢？欢迎在评论和弹幕留下你的观点。这一期咱们就玩到这儿吧。